咖。亲爱的朋友们，我是娜塔莎，红豆泥的朋友们又问了红豆泥什么样的问题呢？你会打拼奋斗到几岁？这个问题还蛮奇妙。你想完成的事业，你想奋斗的目标，你觉得你会奋斗打拼到几岁？应该是一辈子吧。你会问这个问题啊，有可能你现在还没有找到你想要打拼奋斗一辈子的那件事情。你到底是为自己在打拼呢，还是为了一套房子在打拼，为小孩在打拼啊，为父母在打拼。这是我们常常遇到的一个盲区跟盲点。今天如果你可以找到一个你一辈子可以为他付出的那个事业也好，工作也好，你真的会愿意奋斗打拼一辈子。如果你只是为了像房子，还是为了父母，为了小孩，你可能奋斗打拼你都觉得很辛苦。你到底可以怎么样找到你可以奋斗一辈子打拼一辈子的那个事业？到底你的盲区是你找不到你喜欢的东西呀，还是你是为别人而努力的？指引你选几呢？我选三。好，三这个答案。你有没有发现指引呢真的跟他的妈妈很要好哦？选三的同学这张牌叫做母亲。你从小到大可能你要奋斗的所有的目标都是你妈妈决定的，考这个大学啊，学这个兴趣啊，选这个科系。你有没有曾经决定过我喜欢这个，我要去选这个，我要为这个而努力呢？没有，那怎么办呢？所以他也没有去自主的选择。指引最大的问题跟选三的同学你们最大的问题就是你们从来没有为自己做过什么重大的决定，你们不知道你们要为自己而打拼什么。有时候工作做得很好也很迷茫，然后工作做得不好也很迷茫，这是你们现在人生最大的问题。时时都可以觉得可做可不做啊，不见得是我最喜欢的，我也不是为我自己在奋斗在打拼。那你们就要赶快去找到一个自己热血的所在啊。什么事情你会比较热血？没有。我还是要告诉子莹，你要找到你为自己努力的那个目标，好不好？所有的同学你都要找到为自己而努力打拼的目标，才有办法奋斗打拼一辈子。接下来我们来解答选一的同学。好，这张幸福卡叫做顺着流走，所以你们都是为自己在打拼的那种人。反正我就找到我喜欢的啊，我就要做这个啊。当你开始去走自己的路的时候，难免会遇到两种情况，不顺孤单，还有到底我哪一天才会成功呢？你应该要学会更享受这个过程，不要太着急啦。有时候呢，美好的其实是那个过程，反而不是成功的那一天。放下你那种我怎么还没有成功，我怎么还没有成功的那个焦虑，那就更轻松的积极的顺流，顺流的积极。在这个路上呢，你还要积极的去找到可以跟你同行的人。好，所以你要努力的是放轻松，不要太着急说一定什么时候就得成功。希望你可以找到跟你一起同行的人，因为你已经在为自己而努力，为自己在奋斗了。成功是指日可待的，你要学会享受，好吗？接下来我们来解答选四的同学。选四的同学这张幸福卡叫做时空隧道。我现在要来帮你们扭转你们的念头。你的奋斗打拼是为了那个贫穷，不是为了有钱。好奇怪我们有时候会因为痛苦，会因为贫穷，会因为很多负向的状态奋斗打拼。那么其实当你奋斗打拼是为了那些负向的源头念头，你就会在那个痛苦里面一直循环。贫穷你才会打拼，存在就会给你一直贫穷，那你就会一直打拼。这是你要改变的。为了真正我要享受丰盛富足幸福人生而努力奋斗，你以为那个目标结果好像是一样的，不一样，源头不一样。我的源头其实就是那个目标，我想要有钱，我想要丰盛，所以我才努力奋斗。转念这样你很容易就会成功。加油 Go Go！ 接下来我们来解答选二的同学。
选二的同学，这张幸福卡叫做第三眼。哎，你们也太爽了吧！其实你们常常有很高的理想，有很多的计划，但是都停留在想想想。那个目标很远啊，那个理想很大啊，你们都躺在床上想，你们缺乏的啊，其实就是打拼奋斗的实际的状态。到底你是要一直想想这个理想，想这个计划，你什么时候才要开始行动呢？请你改掉那种想得多做得少的惯性。哎，你根本都没有在奋斗打拼啊，那到底要到几岁你才懂得开始要做呢？老了，哎，一事无成啊，我还有很大的理想，今天就开始坐而言不如起而行。远大的目标都是从今天的一个小步一个小步一个小步开始累积的，加油 go go， 然后努力到最后一天，认真到最后一天，真的超级享受，非常享受哦，加油。好，希望你们都可以为自己努力打拼，拜拜，下次见。